欢迎收看后盾网视频教程，请记住我们的网址3w 后盾网.com， 免费下载高清版，请登录后盾网论坛。大家好，欢迎收看后盾网视频教程。这一堂课呢，我们来接着学习 PHP 处理正则表达式的相关函数。上一堂课呢，我们学习了一个函数 PREG replace 这个函数。第一个呢，是我们要写一个正则表达式来检索你的相关内容。那么第二个呢，是你要替换的内容。第三个呢，就是你要检索的字符串。那么这个函数处理起来非常简单，返回值呢是你经过这个函数处理之后的一个新的字符串。这个函数。那么我们这堂课要讲的一个函数呢，与它功能是类似的，也是完成替换，只不过实现原理稍有一些区别。那么这个函数第一个参数呢，也是一个正则表达式。当然，这个正则表达式和我们这个函数是一样，你可以写一个数组，没有关系啊。然后第二一项呢，是我们的你要处理的一个函数，一个回调函数。我们看到这一块的语句 callback， 就可以很清楚的理解，它是一个回调函数来完成处理。看过后盾网前面基础课程操作数组这一块的，那么对这种方式应该感到不陌生。因为我们在讲数组排序的时候，用到了很多操作数组排序的回调函数这样的方式，包括我们讲到其他函数的时候，也有类似的通过回调函数来完成功能的实现。比如我们讲到数组元素过滤的时候，等等这样一些情况，我们也讲了相关的函数，讲了很多。那么如果看过前面的课程，对这个回调函数的处理方式应该感到比较好理解。第二参数呢，我们会传递一个函数啊。第二参数会传递一个函数，当然你可以传递一个具体的函数名，你也可以传入一个匿名函数，这个我们等会儿再说。第三一项呢，也是我们的字符串，也就是说无非是第二项不同，剩下这两项是和上面的函数是一致的啊，是一样的。这个上面的函数第二项就直接我找到谁给它替换成谁就完事儿了。那么下面这个回调函数呢，我找到谁，我通过我的函数再处理之后再替换，再处理之后再替换。所以说从功能上来讲，它的复杂性更多，它会再对这个内容通过一个函数进行处理。那么同时也衍生出来，如果你这个内容能用这个函数来完成，那么就用这个就可以了。用这个回调函数呢，相对来说比它写的东西要多一些，而且效率上来讲的话也不如它，是这样一个过程啊。那么第四项呢，和我们昨天讲的函数是完全一样的啊。第四项呢，我们可以传递-1或者0。-1和0呢，代表对你所有通过正则检索出来内容都完成替换。当然，替换的过程是通过函数进行处理之后啊。传递0和-1是一样的啊，代表全部。你也可以传递固定的数量，我只替换2次，只替换3次，这次都是可以的啊。最后一项呢是一个统计，统计你一共完成了多少次替换。那么当完成之后呢，我们也会得到一个新的内容。那么这个函数与上面的函数唯一区别就在第二参数，它会对检索过来内容再次应用函数进行处理，无非在这里啊。好，我们现在呢来举例子，然后对这个函数进行详细的说明，然后大家呢把这个函数的课程看过之后呢，对它就会有一个比较好的区分啊，无非在第二参数。我现在呢把这个两个函数的，因为都是完成相应的功能嘛，都是完成替换，无非是一个直接替换，另一个是通过函数处理之后再进行替换。那么我现在把这两个函数的功能做一下简单的理论上的一个解释，有什么区别？区别就在第二参数啊，剩下参数都是一样。好，我们来现在详细介绍一下这个函数。首先呢，我们来写个字符串。当然我写的是一个很简单字符串，因为我是做视频演示啊，所以说把这个写的少一些，大家看起来也比较直观。那么你在做的时候，你可以写一大段 DIV， 写一大段文本都无所谓啊。假如说现在我们有一个需求，想把后盾网这个后字给它改成一个全部大写，同时加粗，同时是红颜色。我们现在可以 echo 一下这个字符串，139克。
这个字符串是很普通的一个文本字符串，是不是？没有什么 CSS 这样属性的定义。我们现在来对它来进行一下，通过我们的替换来对它进行一下加粗、描红和全部大写，有这3项的一个这个样式的修改啊。首先，当然第一步是不是要找到它？所以说我们正常表达式很简单，就这样写就可以了。当然，你把它写成数组也无所谓啊。我们先把它写成普通字符串，然后再一个呢，我们来写我们的这个函数。第一项就是我们正常表达式，第二项呢，我们可能会用到一个函数，我就叫 func， 或者说叫 replace， replace， 然后 function。这个函数，当然这个函数我们现在还没写啊。第3项就是我们字符串，然后我们会得到一个新的 news 状，新的字符串，我们只要 echo 一下，看它有没有发生变化。好，现在我们来定一下这个函数。那么这个函数呢，我们会得到一个参数 args， 得到一个参数。得到这个参数很简单啊，就是我们通过正常表达式匹配出来的内容，很简单，就是通过正常表达式匹配出来内容。其实原理与我们上一堂课讲的 pig replace 是一样的。这一块呢，无非是我们上一堂课讲这个函数呢，是把这个内容替换成什么样。当然，我们得到的时候是不是可以通过0这种方式可以得到你匹配内容，对不对？那么无非呢，我们现在是把得到的内容通过函数进行一个2次处理，仅此而已啊！不要把它想得很复杂。好 ，args。那么如果我能在这个字符串当中能检测出后字，当然我就可以传递过来的参数，是不是？这个参数是个数组啊，我强调一下。我们先可以玩 dump 一下，你可以看一下啊。刷新。我们看到一个数组，对不对？一个后这个数组。那么我们如果说你用原子组的话，你看我加上个原子组，比如说给 h 和 u 都加上原子组，刷新，我们会看到第0项是我们完整匹配内容，剩下的每一项就是我们的原子组，对不对？我建议大家啊，把这正常表达式你从头到尾要看的时候不要摘着课看啊，从头到尾看一遍，这样理解起来就不会有断档。否则的话，哪块就比如说原子组你不懂，还要看一遍原子组的视频。其实你要对这正常表达式知识完全掌握，还是要从头到尾都看一遍啊。那么是不是我们只是传递过来一个数组？那么在数组保存当中呢，是通过这个参数来保存的我们的每一项。我们上一堂课讲的这个函数，我们在完成替换的时候，这一块我们想取得原子组，是不是0-1这种方式，对不对？当然你也可以通过 $ 这种方式，当然这个 $ 要转译，对不对？所以说这个实现原理是类似的，只不过这块呢，我们是通过数组，然后第0个元素，第1个元素这种方式。那么这种呢，我们直接操作字符串的时候呢，是通过0-0、1等等方式。好，要找清楚它们的这样的一些细微的区别啊，但是整个原理套路是一样的。好，现在我们已经知道了 args 0是保存你的完整匹配项。那然后之后呢，如果说你有原子组的话，那么就是索引是1的，索引是2的，来提取每一个原子组。好，现在我们的需求用不到原子组，所以说把原子组都删掉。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刚才需求是什么？我是不是要给它加粗描红，是不是？那么我们可以用 CSS 来做啊。好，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它放过来，连接上一个 $args 第0个，对不对？你只要把这个返回就可以了，然后不要忘了分号。这时候我们来刷新，
我们看一下啊，现在已经看到它描红加粗了，是不是？但是好像多了一个符号，这个符号不是我们要的，这块是双引。好，这就刷新一下，后盾网，后是加粗，然后是描红。我们还有一个需求是要把后转成大写，是不是？那是不是也很简单？我们通过我们的 str to upper， 通过这个函数把我们的内容转换成大写就可以了。再次刷新，后是不是大写了？对，这就是我们这个函数实现的一个最简单的原理。你可以第一个参数传入正则，找到内容之后，再经过这个函数进行一次二次处理，然后把这值返回过来，返回过来之后呢，把你正则表示找的内容替换成你函数处理之后的内容，很简单啊。好，我们把这一块注释一下，然后我们接着来看这个代码，我会随着视频一起发过去啊。那么通过我们刚刚写这个代码，我们发现一点啊，我这个函数在应用的时候，是不是还要牵扯到一个外部的函数？或者说这么来简单来说，我通过这一条表达式不能完全的实现这样一个功能，还需要在外面写一个函数，对不对？有的时候这种写法会给我们这个代码书写啊造成一些混乱或者模糊，所以说我们希望通过一行语句就可以实现这样的功能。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到匿名函数。我们还是这样吧，把这段代码原封不动的摘过来，我们做一些小规模的改动啊。比如说我们的正则，我可以给它放到输出里，当然你可以写多个正则啊。这一块和我们的上堂课讲的替换式原理是一样的，你可以写多个正则无所谓。好，那么这一块函数呢，我们就给它这样删掉，不用了。我们无非在这里块写一个匿名函数 create function。 这个匿名函数的概念啊，这个在很多语言当中都是存在的。比如说以后我们会讲到 JavaScript 当中，我们也会说到这个匿名函数。第一个是我们要传递的参数，比如说几个变量叫 args， 当然这个变量你是不是应该转译，因为在双引号当中嘛，你要给它进行一下转译，这个还是字符串没有问题。然后这一块呢，我们也要是一个字符串，在这里面我们 return 一个内容，把我刚才的内容摘过来放到这里，当然这个符号我们是不是应该给它转译一下？好，然后其他需要转译的地方我们都要给它转译啊，比如说这个引号还有这个引号。其实原理很简单，你要把这里面书写成一个标准的一个我们的 PHP 代码的书写规范，然后只不过把它形成一个字符串的格式。当然这个刀勒符你肯定要转译，这个我相信大家都应该可以很容易理解啊。好，这块与我们上一堂课就这样相关的概念，我在上一堂课也说过，然后在前面基础课的时候也说过。好，我们看一下可不可以执行。刷新，我们看到在第17行有问题。既然我们这一块是一个完整的一个 PHP 语句，是不是应该有一个结束符，对不对？我们再次来刷新浏览器，我们看到得到了相同的结果，对不对？和我们刚刚写过代码是相同的结果。但是这种写法啊，它有个好处就是你可以在一个命令就可以把这个你所要完成的需求给搞定，然后不用再写一个函数名，像我上面这样。那么它稍微复杂一点的是，你要注意一下你这个引号的这个转译啊，一定要注意一下这一点，否则的话会产生问题。注意一下单双引号的嵌套。再一次要注意点，你这一块把它当成一个标准的 PHP 语句，所以说结尾一定要有分号。关于这个的原理，我们在讲 EVAR 的时候已经说过啊，你可以查看一下 EVAR 这个函数的课程，我讲过的这个课程里边只无非是放一些我们的 PHP 代码，记住结尾要加上分号啊，因为我们完整 PHP 代码，你每一个后面是不是都要有分号，这个不要忘记啊。好，那么这就是我们通过匿名函数的方式来实现我们的替换，通过回调函数，通过这个回调函数来
对正则表达式检索过来的内容，通过我们的匿名函数实现替换。好，我们接着再来看啊。我们再来看例子啊，我们还是先写字符串，这个字符串是带个 div。那么我们写的内容，北京后盾网力争将免费视频教程进行到底，让更多人通过后盾网这个免费共享平台，免费视频教程共享平台受益。成为 IT 开发人员中的一员。好，我们可以给它加上一些样式啊，随便加上一些样式，比如说加上一个背景吧。那么我们随便写一个颜色。好，然后呢，我们指定它的宽度，比如说指定成500，高度指定200，然后我们可以指定一下字体的大小吧，14，再指定一下行高，比如说1.8倍，再给它指定一个浮动，然后让它距左侧，比如说200，距顶部，比如说200。好，这时我们来刷一下浏览器，看一下效果啊。当然我们要输出，是不是啊 ？echo 刷新。我们这个字体好像指定的是不是有点小？才14，我们才14像素，我们给指定为14。好，然后呢，我们可以给文字指定一个白色。好，给它再大一些吧，大家看的会清楚一些。好，然后呢，我们再让它有些内边距吧。好，简单就这样啊。我们写了一个 div， 然后让它有浮动，距离页面左侧和顶部都有一些距离，然后做了一个这样简单的一个div 框。我们再加一些字符串，后盾网。好，假如说我们现在有个这样的简单的需求，就是说在后盾网的后面我要加入一段文字，全加入一段文字，一段修饰的文字，然后呢，让所有的后盾网的网址全部是加上超链接，同时这个超链接的颜色呢是带背景颜色，同时文字的颜色呢也发生改变，比如说背景是黄色，文字是红色，想达到这样一个效果。再重复一遍啊。第一个呢，就在后盾网的文字的后面加上一段文本内容。第二个需求呢，就是将后盾网的网址给它加上一个红色的背景，然后加上一个黄色的文字。那么我们通过我们的正则替换来实现这样的功能。那么这个原理和我们上面是一样的，只不过这次我要操作的时候，我会用到一个类的概念啊，会用到类，我用类来写，通过类方法来实现这样的功能。当然，第一步我们肯定是要写正则，这个正则我们写在一个宿主当中。比如说，第一个我们要匹配后盾网，是不是？那我们匹配后盾网就完事儿了。然后第二个宿主元素呢，我们也是一个正则。这个正则呢，我们要匹配网址，也是很简单 ，http://，然后可有可无，然后呢是我们的 3w 或者 bbs， 然后可有可无，然后一个点，然后后盾网.com。好，这样我们就写完了这个正则，然后紧接着呢，我们来 preg， 然后会得到一个新的字符串，然后我们来输出这个新的字符串。好，这个里面第一项是我们的正则，第二项是我们的一个函数。那么这个函数我们先不写啊，我要写一个类，然后是我们的字符串。好，现在我们来构造一个类，就叫 function， 就叫做 IPLACE function 这个类。
那么在这类里面呢，我们有个静态的方法，叫做 func， 就叫 func 吧。然后这里面呢，我们会还是原理是一样的，会传递一个参数过来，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参数可不可以得到。我们在这里面要传递 REP， 我直接把它复制过来，然后执行里面的方法叫做 func。我们来刷新下浏览器，刷新。我们先不用管下面那个提示信息啊，因为我们有返回值，所以才有提示信息，不用管它。我们看上面，我们这个正的表达式是执行了，同时也执行到我们这个类里面的这个静态方法，也返回了这个参数啊，也打印出了这个参数，对不对？那么现在我们无非要根据我们的需求，对这里面内容进行操作就可以了。好，首先我们来操作一下啊，我们看一下，如果在这个字符串当中，我们检测后盾，如果这个宿主的到了 args 的第0个能找到的话，会返回真，这是我们字符串处理函数啊，检索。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会给它后面加上一些内容，对不对？我们直接 return 什么呢 ？args 后面0，然后再连接上一个你想加入什么内容。比如说我想加入一个这样的内容吧，再给它写的加一点 cs， 加一点这个 HTML 标签啊，是状，然后呢我给它写一个 style 是 color 是 YELOW 黄色。好，结束标记，再加上一个结束标记。好，给它加上一个黄色，在这一块的后面我要加上一串内容，比如说我用括号包起来吧，或者这样吧，在它的后面我要连接上一个字符串。好，2011后盾开源框架后盾 CMS 系统即将发布。好，就随便写这样一段文字啊，写这样一段文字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结果，刷新。我们来看一下啊，解决问题。这个没有加刀乐符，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HTML 没有结束。好，我们这个 str 这个函数啊，应该是检索内容是第2个。好，这次我们来刷新一下，我们看到北京后盾网后面这个字符串已经加上了，是不是？已经加上了，但是我们的网址还没进行处理呢，是不是？那网址很简单，只要我们在下面 return 一下就可以了。return 一个网址我们怎么处理呢 ？ahref 等于，比如说我们加上 http://3w 后盾网.com， 然后呢加上一个 target 我们加上一个让它在新窗口打开。好，这样就可以了。之后呢，我们加上一个结束标记，中间的连接上我们的 $args 里面的0。好，也就是说，当检索时候，如果包含后盾的，那么我们会给它加上一些文字。那么其他情况下，就是我们这个情况就给它加上一个网址。刷新看一下，我们看到网址已经有了，是不是？但是我们的需求呢是网址我要给它加上一个背景颜色，所以这个也很简单，只要我们写一个行级样式，比如说这个颜色我们希望它是红色，字体颜色是红色，然后背景颜色呢我们希望它是黄色。好，我们来刷新浏览器，这样我们效果也产生了。那么这个也是我们应用我们的回调函数来根据正的表达式完成对我们字符串内容的替换。只不过我们传参的时候，第一个我们是自己写一个函数，第二个呢是我们用匿名函数。第一个是我们自己写函数，第二个呢是我们用匿名函数，第三个呢是我们用类方法，对不对？其实都是大同小异啊。好，我们接着来看，我们再写个字符串，还是后盾网论坛，bbs 点后盾网点 com。
然后后盾官网，就是3w 点后盾网点 com 吧。好，我们现在来完成一个这样的功能。我们来检测我们在字符串当中，当然我这字符串写的很短啊，你可以写一个很长的文本，写几千字都无所谓啊。我只写了这样一句话。我们现在来想一下，我们现在把所有的网址的 HTTP 冒号全部去掉，当然是针对后盾网的网址的啊。然后呢，把后盾网的每一个单词，比如说我们的 BBS， 还有后盾网，还有 .com， 每一个单词首字母让它是大写。来实现一个这样的功能啊。好，肯定第一步我们还是要写正则。我们来写下正则，还是匹配网址 HTTP 冒号匹配网址，然后之后呢是BBS， 然后是3w 是可有可无，然后一个点，然后我们来匹配后盾网。之后呢还会有一点，然后是 .com。 好，这样我们匹配后盾网网址的正则就写完了。然后我们来执行替换 new strong， 还是用我们的回调函数啊。好，第一个不用想，肯定是正则 preg。 第二个呢，我们可以用一个匿名函数 create function，然后这是一个参数 $args， 当然如果用双引号肯定要对这参数进行转译。下一个呢是我们的代码，然后第三个参数是我们的字符串，然后最后我们来输出我们的新的替换之后的内容。好，把这隔开一下啊，这样看得清楚。其实这个实现起来很简单，是不是？我们的0是代表我们的整个完整匹配内容。那么第一个原子组就是1，第二个原子组就是2，第三个原子组就是3，第四个原子组就是4。这个概念我们前面讲的很细了，专门这一堂课来说这个。那么我们是不是直接 return 出这个内容就行了？我们说过 HTTP 我不要，所以说1我不要，我只要2，写错地方了啊，在这里2，对不对？2呢，我们要给它进行一个 UC word。好，单词的首字母我们要对它进行处理，所以说这里呢，我们也给它加上一个引号，既然是字符串嘛，对吧？然后这个网址后面的这个逗号我们还是要保留，那么我们用连接符再连接上一个逗号，然后再连接上我们 UC， 这都重复劳动了啊。还是我们要取第二个、第三个，然后再连接上一个逗号，再连接上一个我们的 UC words， 然后是4。好，这时候我们来测试一下啊，看一下浏览器的效果。我们看到浏览器显示出了这样的结构，对不对？为什么显示出这样的结构呢？因为我们现在用的是回调函数，回调函数里面我们是不是要通过参数 $args， 需要通过参数第几个？第二个，把这整个复制一下吧。参数第三个，参数第四个，因为不是我们的普通的替换了啊，是通过回调函数。那么我们把它应用到双引号当中，所以说这$符一定要进行转译、优化处理一下。好，这时候我们看浏览器，我们来看一下出错的问题啊。这块少了一个单引号，其实我们用单引号是不正确的，因为单引号里面的变量是不会被解析的，是不是？所以这块我们要改成双引号。但是你用双引号之后呢，会与前面进行冲突，所以说双引号我们要进行转译，把这每个都换成双引号啊。我们在前面最开始讲 PHP 的时候已经说过，双引号里面的$符是不会进行解析，所以说我们要给它转成单引号里面的是不会进行解析，所以说我们要给它都转成双引号。但是转成双引号呢，会与外面包含它的产生冲突，所以说我们要对双引号进行转译。好，这个时候我们来刷新浏览器，我们会看到实现了我们预期所要的结果。
把 HTTP 冒号全部去掉，然后每一个后盾网的单词 BBS 后盾网每一块区域，就是点分隔的每一块区域，首字母都实现了大写，好，这是我们这一块所讲的内容，我们接着来看。然后我们接下来把后面这个函数后面的几个参数来说一下啊。那么首先呢，我们来定一个字符串，这个字符串呢就是后盾网点 com。然后呢，我们直接 echo。那么第一个呢，我们来传递我们的正值表达式，这个正值表达式很简单，我们只匹配 U。然后呢，后面呢，我们来通过一个匿名函数来完成替换。好，在这个代码里面呢，我们直接 return 一个内容出来。这个内容是什么呢？比如说我想把它替换成一个井号吧，一个井号。好，然后下一个参数是我们的字符串。好，我们来刷新一下浏览器。各位看到 U 都替换掉了，是不是替换2个？我们现在这个不是重点啊，这个不是重点，这个前面例子已经说完了。把这个注释一下啊，这个是属于它的，都包在这里。我们现在看第3个参数，也就是说你添负1，它也是全部替换。看看啊，不要用全角啊，都要用半角。刷新，对吧？添负1和添0是一样的，和我们上一堂课讲那个是完全一样的道理啊，对吧？当然你也可以添固定的数字，只替换1次，对吧？替换2次，当然因为只有2个嘛，所以会把2个 U 都替换掉。然后最后一个参数呢，是我们统计你一共完成了多少次替换，我们可以 BR 一个，然后加上共完成多少次替换，比如说$count 次。好，刷新，共完成了2次替换，对不对？显示共完成了2次替换，对吧？那么如果我们只要求它1次呢，1次替换是吧？如果你添负1，让它对所有正则表达式检索过来内容都进行替换，当然现在只有2个 U， 所以是2次。如果后面随便打一串 U， 我也不知道多少个。刷新，完成了40次替换，当然后面是38个，加上前面2个40次。好，这就是对我们后面2个参数的一个介绍啊，比较好理解。与我们昨天讲那函数是一样的啊，是一样的。好，我们接着再来看一个函数，这个函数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写个字符串。我们来对这字符串进行一下替换。那么我们来匹配什么呢？我就直接写出来，比如说这一块我就不要这些了，后盾网点 com 直接写出这个正则。然后呢，我们来完成替换，替换也很简单，tr 我们随便写一个。好，在这个里面呢，我们单引号所以要用-0，一个杠啊，给它加上一个样式吧，区分一下。好，然后我们替换的字符串是$str，我们来刷新浏览器看一下结果，没有输出是吧？输出一下啊 ，echo $new string。刷新，看到替换了是吧？那么我们用一下我们马上要讲这个函数，我直接把它复制，然后把这块换一下这个函数。我们来刷新浏览器，
我们会看到结果是完全一样的，对不对？那么这个是通过正则表达式来对我们的元素进行替换，或者说进行过滤。那么大部分情况下，它与替换的操作的结果是一致的啊。我们来看一下不同的情况，这个作为一个侧重点掌握就可以了。比如说我们写一个宿主 ARR， 或者说还是叫时状吧 ，str 吧 ，ARRAY， 在这个里面呢会有一些元素，比如说可能是用户上传的，比如说叫1.GoPG， 那么还有什么2.txt， 还有3.doc， 还有4.exe， 还有5.php。好$str 打印一下这个宿主。好，有这么几个元素，假设它是用户上传过来的文件 exe。 好，我们现在来完成一下这个替换啊。我们现在执行我们的还是 new， 或者说叫 ARR new ARR。来完成替换。我们在讲替换的时候，我们说过你是可以对宿主进行替换的。这是我们的 ITR。我们来对里面所有的，比如说 GoPG 还有 TXT， 给它 TXT 给它删除掉，就传一空字符串就可以了。然后我们来 echo 一下这个 new $new AR， 看一下它的结果。当然这会是一个宿主，所以说我们玩蛋吧啊，不要 echo。好，我们刷新浏览器，我们会看到第一个和第二个都去掉了，是吧？比如说我们在第5个后面再加一个吧，第6.GoPG， 刷新，第6个也会去掉了，对吧？但是这个时候我们来试一下另一个函数。我直接在下面也没有关系啊，因为它不会操作元宿主啊，所以说我们其实这个还是在对它进行操作，你不要担心这个是到了 str 会不会改变啊？不会啊。刷新，这时候我们看到什么结果啊？这个时候它这个函数同样完成了替换，但是它只会把完成替换内容返回过来，而我们上面那个呢？是完成替换之后，还会把所有的元素返回过来，对吧？我们已经看到了结果，会有这样的结果，对不对？好，我们来通过它来写一个功能啊。当然，这种写法可能相对麻烦一点啊。我们来实现一个这样的功能，我们来把里面的所有的 GoPG TIT 的元素全给摘出来。通过这个函数啊，来练习一下这个函数的使用，全给摘出来。好，现在我们已经得到了一个这样的一个 dump $ARR， 得到了一个这样的元素。但是这个元素呢，我们会发现它的值发生了改变，是不是？扩展名全被我们替换掉了，对不对？那么这个实现起来非常简单，比如说前面我的文件名我不限制所有的，然后加上一个点儿，然后呢加上一个模式不区分大小写，好，点星杠点儿，把它括起来，然后这块呢我保存所有的我们匹配的完整字符串。这个时候我们来刷新一下，结果是不是来了，对吧？这是很简单的一种方式，我们可以通过这种方式来对它完成宿主元素的这样的一个提取，对不对？可以用它的特性，因为这个特性非常明显，只会把正则表达式匹配到的元素返回过来，不匹配的元素不会返回。而我们上面这个呢，它会虽然完成替换了，但是它会把所有内容都返回过来，对吧？好，这是最简单的一种方式，当然我们可以把它写得更复杂一些，当然肯定没有这种效果好啊，我只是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我们先把这一块注释吧。好，我还是把它写成一个这种方式替换。替换之后呢，我们会看到
只有我们看一下 PIGFI 少了一个正列表达式的边界符，只有1、2、3，是不是？但是我们会看到0、1、5还是原来的索引顺序，0、1、5还是原来的索引顺序，所以我们可以这样。当然，这种写法没有刚才这块这一条语句就搞定了，是吧？我们这样写呢，可以把前面学过的一些基础课做一下练习啊。我们可以这样，我是不是可以把它的宿主元素全摘过来，把它的索引会生成一个新的宿主？这是我们在讲宿主的时候说过的一个函数。刷新，是不是0、1、5，对吧？然后我们来对它进行一下循环，$i 等于0，$i 小于 count，$keys，$i 加加。好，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在上面定义出一个新的宿主 new， 定一个叫做 ARR 吧，等于一个空的宿主，保存提取到的元素。好，然后 ARR 保存匹配内容。好，然后 ARR 我们来给它追加ARR 无非它等于什么？追加元素，注意半角啊，无非它等于什么？等于我们的 new strong 里面的$i， 对吧？好，这时候呢，我们来玩 dump 一下$ARR， 看一下它的结果。刷新，我们看到告诉我们错误未知的这个偏移量，是不是？我们看一下，在这里这个我们变量写错了，要用$strong， 要操作元素组。好，这时候刷新，会看到结果也取出来了，但是我们要写，最起码要多写这么多行吧，1行、2行、3行、4行、5行，而我们这一块只用1行就可以搞定，是吧？但是我把这块还给大家说一下啊，因为可能前段时间学宿主，可能现在有点模糊。我们 ARKEY 会把我们的这个宿主的它的键名提取出来，生成一个新的宿主，然后我们来循环这个宿主，那么这个新生成宿主的值，就是我们匹配过来的这个内容的索引，对吧？也就是说它现在保存的值就是我们 GPG 啊或者 TST 啊它所在原宿主当中的位置0、1、5，对不对？0、1、5，刚才我们在举例的时候已经看到了。我过滤之后会产生一个新的宿主，新的宿主呢会把这个内容都去掉了，去掉之后呢，我们通过这个函数只取得它的键名，它的索引值。然后呢，我们来循环这个新产生的宿主，它的值保存的是我们匹配过来内容的它的这个索引顺序。然后呢，我们定一个新的宿主，把这个值原宿主当中的这个值一个一个压进去，压到我们新宿主当中，所以也产生这样的结果。但是相对来说思路稍复杂一些，代码写的更多一些，所以这个只能作为一个练习的使用。如果你在项目当中就用这一行语句，更清晰更快速，对吧？那么好，这一堂课呢讲了2个函数，然后对这2个函数也做了详细的介绍。然后大家下课之后呢，还是把这代码都敲一遍，你不敲代码你肯定是学不精的。好，然后有问题呢到后端网论坛进行提交，或者加入 QQ 群与其他同学共同学习进步。同时希望大家能够发扬后盾精神，帮助一下其他需要帮助的同学，表示感谢。再见。后盾网提供免费视频分享，如果在学习中遇到问题，请到后盾网论坛进行交流，也可以加入后盾 QQ 群。同时后盾网论坛提供高清版下载，感谢您的收看。